自从用了 GeForce Now 之后，整个枪都硬了，硬啦、啊。欸，真的欸，枪都变硬了呢。现在要跟大家介绍个超好用的登录器，就是 GeForce Now。然后主要是这个 GeForce Now 的登录器呢，它支援了 PC 啊、Mac， 然后 Android 系统、iOS 系统，然后还有 Chrome 那边。然后主打是可以不用下载游戏就没有容量的烦恼的问题，就不会占空间。然后重点是很方便的是，它是不用高规格的硬体，然后文书机也可以开起来，就直接玩。这不觉得很吸引人吗？文书机就可以开起来，直接高效能游玩欸。GeForce Now 目前支援 1080p， 然后60帧。它是可以使用无线网络或是 5G 行动网络、5G 的 Hertz WiFi 的环境都可以支援。刚刚有跟大家提到的那个会员方案，它除了就是白金会员，然后还有其他的方案可以选择，另外也有免费的基本方案。那现在加入会员呢，就是会有像就是等一下我们要玩的 Apex 就会有活动，很吸引人。然后我接下来就跟大家说一下这个 GeForce Now 的登录器里面，给大家看一下有没有抢手的游戏。这个是我们等等要玩的 Apex， 然后上面还有很多各式各样大家都会玩的游戏啊。我觉得这个登录器是很方便，而且就是我觉得光是不用下载游戏，然后解决容量问题，然后另外还有温书机也可以玩，就不需要高规格。我觉得这个就已经打中了很多人的那个需求了，很方便，真的很方便。所以你也不用担心说，哦，我今天用文书机，然后我突然间好想玩游戏，然后会卡爆这件事，好像不会。那我接下来我要进入我们的超狠 Apex 环节了，他就直接串到我原本那个登录器，然后之后就可以登录游玩了。它很方便，就是这样，就直接登入了 Apex， 然后我们就可以直接开玩了。自从用了 GeForce Now 之后，整个枪都硬了，硬啦。欸，真的欸，枪都变硬了呢。GeForce Now 之力。欸，我又有游戏玩了，完蛋。哦哟，白痴哦，完门。唉，哭了。对啊，被一打三欸。不是啊，欸，我把他两个队友打掉，我已经，我人生巅峰了。我刚刚人生巅峰了。但我觉得，我就是可以去买一台笔电。我一直说我要买笔电，买笔电，买笔电。但是他这样子就瞬间解决了，就是其实我也不用买那么高规的笔电啊，我就可以玩游戏了。那我好像就是也不用特别去选欸，我也觉得很强欸。你看平常你们现在都不在家里工作吗？用文书机，老板也不在，偷偷的玩一下游戏，直接打开 GeForce Now， 很猛欸。然后 Mac 也可以欸。其实我觉得 Mac 是就比较难搞的，因为他自己有个自己的一套作业系统，你知道吗？哎呦。
有没有？这就是 GeForce Now 之力，轻轻松松一打三。好了，没有很轻松啊。我刚刚压力好大哦，我刚刚压力指数爆表，真的超大。哇，我当时害怕极了，好可怕。跟大家推荐的 GeForce Now 非常好用的地方，然后还有几个特点。好啦，感谢大家，感谢大家听我详细推荐。喜欢我影片的朋友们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并留言让我知道哦。